Hello， 小伙伴大家好，我现在在陕西汉中，这里是汉中市的宁强县。我现在所处的位置是宁强县的火车站，这里是宁强的火车南站。今天准备从宁强火车南站这边准备坐车就离开陕西汉中了，准备前往下一座城市。今天准备入川，前往四川的一座城市广元县。四川的广元市离陕西汉中的宁强县特别近，距离的话可能也就20公里左右。从宁强南站这边坐车到四川的广元市24分钟，现在准备进站。今天宁强这边天气还挺暖和的，不是特别冷。转一圈再看一下宁强县。这里是宁强车站的候车厅，我已经过完安检进来了，现在距离发车还有1个小时。动1935从西安北开往成都东的，这趟列车将在15:03到站，现在是14点多，还有将近1个小时。等了1个小时，终于检票准备进站了。1935次列车，15:05开，2站台。列车还没有到。整个铁路轨上没有一辆列车。今天天气是非常给力啊，特别暖和。8号车厢在车头的位置，又是一辆和谐号。出发了，这次我就不坐了，我站在窗口这里。哇，看看外面的风景漂不漂亮。这边好像已经到达四川的地界了，川陕交界处，现在这个地方山下的风景特别美。马上就到了，还有3-5分钟，特别快，24分钟就从陕西开往四川了。到站了，15:28准时到达四川广元县。我现在已经出来了，到达广元站。广元站前面这边还有一只特别大的鸟，像一只凤凰，金色的凤凰。右边这里就是广元的汽车站，四川广元。我来了，现在已经到达四川的地界，刚刚还在陕西宁强呢，现在已经跑到四川这边了，感觉像做梦一样，这也太快了吧。前面那边还有一条江，那边就是嘉陵江。接下来这2天带大家在广元县城里面走一走，看一下广元县的风景。